嗨，大家好，我是小叔，这里是一个专注聊养生的频道。如果您对养生感兴趣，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您一定会有不错的收获。如果你有什么疑惑或建议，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会在线等着你的来访交流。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们就坚定地认为，只要是咳嗽就一定要吃止咳药，这是非常错误的观念。可是环顾我们周围，有的时候咳嗽不一定是感冒或者发烧，还可能是由别的什么原因引起的。所以在我看来，认真对待身体的起点，不是先入为主的止咳，而是找到咳嗽的原因，再去调试它。我们的身体非常聪明，它有着自己细腻的运转规律，懂得如何与大自然沟通，也明白要用何种方式照顾自己的温热寒凉。就好像我们喝水时，要是不小心喝得太急呛到，身体会本能的咳嗽两下，把多余的水分咳出去。有的时候偶尔或者微小的咳嗽，其实是身体在面对病邪时，温和缓慢的调试自己的过程中出现的一点点不适应。所以咳嗽不是什么病邪，而是身体寻找舒适状态时对自己的重视和呵护。但事实上，很多姑娘在面对咳嗽时常常会陷入误区，不舒服了，影响工作了，会着急的吃这样那样的止咳药，结果反而让身体绷紧了一根弦，仓促的恢复正轨，遗漏下不少小问题。虽然咳嗽没了，身体也舒服不少，但有的时候喉咙的干痒感还在，胸口也依旧是闷闷的，憋着一口气怎么也吐不出来，就好像琴弦绷得太紧容易断掉，病邪反而饱足能量，开始蓬勃长大。所以姑娘们不要急，学会倾听身体的反应，寻找到咳嗽的原因，不断的调试它，在细心的滋养中，才能为身体长养出更加蓬勃饱满的生机。那咳嗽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景岳全书说，一曰外感，一曰内伤，近之矣，不是外感就是内伤。秋冬时我们特别容易冒出来的咳嗽，和感冒发烧时的咳嗽一样，就是外感咳嗽。它是肺气被各种外邪伤到了的表现，肺主气管理着我们一身气机的正常运行，但她是个娇娇女，很害怕各种热、燥、寒、湿邪，只要稍微碰到都会不舒服。这种肺气受损引起的咳嗽来得会比较急，但持续时间会比较短，而且常常还会伴随着流鼻涕、打喷嚏的情况。身体不是发冷就是发热，不舒服的情况会放大。如果咳嗽持续时间长了，流鼻涕跟发热的情况没了，咳嗽起来不会特别剧烈，但平时比较容易累的话，姑娘们就需要特别注意了，这可能就是内伤咳嗽的情况。黄帝内经说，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就是五脏六腑伤到了。这其中脾胃受伤是最常见的情况，因为脾胃跟肺脏的关系是最亲密的，脾生痰，肺助痰，脾胃管理着我们身体内水湿的运化。脾胃不好，姑娘们的体内就很容易生痰湿，而这些痰湿到了最后都会跑到肺脏去。如果肺脏不能及时排出痰液，脾胃又源源不断的生出痰湿，咳嗽的情况也会反反复复绵绵不断的出现。这也是大多数小孩子容易咳嗽的原因。很多小孩子脾胃不怎么好，平时吃一点止咳药虽然好的比较快，但要是贪嘴了，吃了点凉的辣的，脾胃一伤又会接着咳嗽。这两种情况我们调理起来也会有所不同。如果是肺脏受损出现的咳嗽，最重要的是让肺气宣发出去，把外邪赶走。而如果是脾胃不好出现的咳嗽，就主要是调理脾胃，帮身体恢复运转的蒸橙子是咳嗽时最想吃的食物。小时候每年一到秋冬时，妈妈都会给我做这道蒸橙子。橙子蒸到后面，那股香香浓浓的甘醇气息会随着雾气飘荡在空气中，温柔又清新，光是闻着都会给人无限的遐想空间，就好像站在茂密清爽的树林一样，冬日干燥的气息都会消失不少。蒸橙子的味道酸酸甜甜的，小时候我特别喜欢吃，而且在调理咳嗽这个事情上，它就像一个和事佬，可以照顾到脾、肺两个脏腑，有一举两得的功效。之所以选择用橙子，是因为它是柚子和橘子的混合品种，兼备了它们两者的功效，既可以健脾
还能散去浮在我们体表的寒气。在古人看来，橙子健脾主要是在橙子肉上。纲目11说它有宽革健脾的作用，能够滋养脾胃，唤醒它的正常运转，而且它是温性的，就算是脾胃虚寒的姑娘吃一点也不会不舒服。而橙子皮有辛温散寒的作用，香气穿透力会很强，冬天天气冷，用橙子皮泡水喝，和橘皮一样，也有散去寒气的作用。蒸橙子时一定要记得保留橙子皮，在高温的作用下，橙皮散寒的功效会被逼到极限，渗入到橙肉中，让它也拥有散寒的作用。除此之外，蒸橙子一定要放一点盐。橙子是酸的，盐是咸的，古人向来有酸咸化辛的说法。辛味最大的特点就是能往外散，能够行气，它入肺就能宣发肺气，所以古人感冒时都会用辛味的食物来调理身体。这道蒸橘子很温和，是很多刚刚开始咳嗽但不敢确定自己是外感咳嗽还是内感咳嗽的姑娘都可以放心吃的食疗方。很多姑娘常常分不清橙、橘、柑这4种水果，我会有一点小技巧。就大小来说，橙子一般最大，柑次之，橘子最小。而我们常说的橘在独坐株时，指的就是橘子，它们的果皮厚度差别也很明显。橘子皮最薄，特别好剥，而柑皮会厚一点。橙子皮则是最厚的，我一般是直接切开吃。食材：橙子1个，盐少许，蜂蜜少许。做法：一洗干净橙子，可以在温盐水中稍微浸泡一下，盐有解毒的作用，能够帮我们清除橙子皮上的浊物。2. 将橙子顶割下1/5，然后把盐撒在橙子肉上，用筷子稍微戳2下，便于盐分的渗入。我平时还会加一点蜂蜜在里面，它有滋阴润肺的作用。之后再将橙子盖上，用牙签把它固定住。3. 装入碗中，上锅蒸大概10分钟左右。刚刚蒸好的橙子拿出来，还会看到橙肉上咕噜噜直冒的小气泡，味道也会特别浓。吃完橙子之后，还可以连着蒸出来的水一起喝掉。这道蒸橙子甜与咸的融合并不会显得怪异，反而会让各自的优势凸显。暖的吃下去，味道会更加香浓。按摩穴位，在日常中调理咳嗽。平日里如果我觉得自己咳嗽的比较难受或者不舒服的时候，还会按一下穴位，它是日常中随时随地都可以调理咳嗽的方法。按摩肺俞穴、脾俞穴，调理肺脾。肺俞穴是肺气转输的地方，有解表宣肺的作用。在中医看来，只要是有关于肺脏的问题，不管是呼吸不顺畅还是胸闷，按摩一下肺俞穴效果都不错。而脾俞穴则有健脾燥湿、镇咳祛痰的作用，它能够加强脾胃的运化能力。对于脾胃虚弱，稍微吃一点东西就消化不好的姑娘特别管用。按摩的方法也比较简单，先往下压穴位，可以用力点，再慢慢的揉动，等穴位处有了酸胀感，再用擦拭的方式来回摩擦穴位，让局部出现热感，来回按摩5到6分钟，效果更好。快速止咳法，按摩厥阴俞穴。平时如果我咳嗽的比较厉害的时候，我有个小绝招，那就是按摩厥阴俞穴，它能够快速止咳，只需要用力按上6秒钟，就会发现喉咙里那股异物感没了，咳嗽也会停下来。需要注意的是，按摩厥阴俞穴时，需要一边吐气一边按，让体内气机能够更好与外界交流。只要重复3次以上，效果就会比较明显。